今天要前往清水洞还有风洞。到底楼梯是可以有 escalator 吗？哎呀！早安。今天是在摩鲁的第三天，明天就要回去了。那今天起得特别早，现在7:30，然后今天要前往清水洞还有风洞，我两个都是我很期待的洞穴。当然，我更期待在清水洞外面好好的玩水。所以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出发！哇，好复古的一句话。现在呢，要搭船去清水洞，今天的水位非常低。See you later。耶，45分钟是不是？现在一路晒40分钟，去本丹县等门。我们先去买本地原住民的高级产品。半个小时的船程，经历了低水位，船夫真的厉害。船夫很重要，他们只要懂得控制那个船桨的话，其实你可以平安的到达。现在呢，就来到了本丹县的门，很期待。其实有一点改变，我眼前看到的之前是很大很大的，但是应该是疫情的关系，这里的卖手工艺品的档口变少。马上带大家去看，其实就是小小一个地方，才几分钟就花钱了。就是这个小小的一整排，你都可以买到本丹族的手工艺品。哇塞，还有卖手抓抓，可是都没有 line， 开玩笑。蛮漂亮的啦，就想说买链，可是我决定不了要买哪一个款式。拎来拎来，这个是 Prada 还是 LV？ 这个当然是 LV 啦。LV 哈，啊，这个是 BV 啦。这个是8万块。真的，来到这里就是要买东西。你所有买的东西呢的，就是他们拿到的钱都是归他们，就是属于他们的生活费跟收入，所以。来到这里呢，虽然有一些东西可能真的在附近找不到，但是来这边支持一下他们，让他们有更多的收入去养家活口，也是一件做了一件善事了。终于，我们现在第一站要去的是风洞，风洞过后才是清水洞，那今天就会是一路。这一种路，所以我希望我可以。风洞的入口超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还没有开始，我已经要崩溃了，会需要减肥，真的。哇，太巨大！哇，这个细到真的很美。哇，终于出来了，累到我。那个凉凉的地方，我可以待久一点。风洞呢，就是有一个步道，是可以吹到强强的一阵凉风。我愿意一直住在这里。我跟你说，我喜欢母鹿国家公园，因为竟然会有 smoking zone。哎，哪一个国家公园这么贴心，会给你一个抽烟的区域，而且还设计的这么美，好开心！我们等下要进清水洞了，好累。可是你不能够以我做标准，我真的很容易累。大家都觉得很好玩、很轻松，只有我而已。老板娘啊，你这个多少钱一包？一毛啊！爱死运来母乳，亏死你！开始第二贵宾有什么？我是有100号哎，感动。清水洞的码头跟入口，我已经迫不及待要跳下去游泳。我们赶快结束行程。
赶快欣赏完洞穴，赶快游泳，这个水凉到爆，完全是有一片仙境。对，到底楼梯真的可以有 escalator 吗？开了。还有多久？清水洞真的很巨大，每次到清水洞呢，就只能用超级震撼的那种，所以还要走很多路，就是很漂亮，很漂亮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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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喜欢清水洞。这边呢，就可以看到水了。清水洞就是以水贯穿整个洞穴而闻名。你看看这个水有多么的清澈，呜、哦！好美，好美，大自然真的很奥妙，很漂亮。看看有没有像电影场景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，好美，好美，太美了。虽然这样子看很美，但是你有看到那个走道吗？我现在要走上去，太美了，太美了。这边呢就可以看到，哇，好累，我都在喘。不润，对，是需要按摩的，不能了，哎呀！哇，终于完成了四个洞穴，好爽，好爽，好累。吃午餐，老板，谢谢你。哦，吃饱饭，玩水时间 ，yes。你差不多，你等下来你就不会笑我了，我跟你讲。我的妈，什么水？游完洞穴，好好的游泳是很爽的一件事。这边真的很美。好了，玩饱了要回去，超开心，真的很喜欢这个地方。终于回到饭店了，心情有一点复杂，因为我觉得我第二次来母乳，我的心情还是一样，就是虽然以我的体积，我要征服这些洞穴是有一点点，真的是一点点难度，因为我觉得所有的步道啊设计得非常好，所以基本上一般人来根本没有问题。但是呢，累之余，回到饭店又会有一种很落寞的感觉，就会觉得这么漂亮的景色，就真的要跟他们 say goodbye， 就暂时的 say goodbye 这样子。所以每次来母乳真的心情都很复杂。But anyway， 接下来就是好好的享受饭店的设施，去泳池玩一下，晚上吃个饭，隔天就可以走走看看，然后才回去补进。Good morning， 今天是在母乳的第四天。昨天晚上跟一班朋友喝到乱七八糟，我现在头痛了一个不行，现在就要起来吃早餐。那今天其实没有任何的行程，但是就是会好好的感受一下饭店的美这样子。然后，对，因为我语无伦次，因为我现在真的很痛。之前几天呢都没有试用他们家的那些的嘛，今天来试一下。差不多是时候离开母乳了，然后这一次很开心遇到阿拜，阿拜是在母乳多少年了？二十多年的导游，然后可以讲华语，非常的幽默，然后反正一路上跟着他的托就是很开心，就这样，因为一路笑从头笑到尾，所以每一个来到母乳的人都可以找他。这次来母乳呢，真的。感谢 KCD 的什么领队还是老板？领队，我是领队。大多数是做 inbound， 所以沙拉越各地各个旅游配套都有。这次在母乳呢，算是疫情过后比较 highlight 的，先 highlight 的东西。接下来是不是还要去哪里啊？领队，接下来我们还要去奔哦，还要去看瀑布，又去八个国家公园，
然后我们还要去夜游，去看青蛙。讲真的哈，我这一辈子真是第一次跟团，我觉得是我的荣幸，也是我第一次体验到说跟不同的人出门，可以找一个时间好好认识朋友，好好的交流一下。然后 KCD 的服务也是哦，真的，你人到就好，人到就好，所有事情他们帮你设置都是这样样的。我们应该做的，这是一个很贴心、很碎的一件事情。So, 谢谢阿猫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希望很快都接到你们来电哦 ，WhatsApp 我们呢、啊。再见啦，摩罗。他会再回来的，希望很快很快就再回来。我们下一次影片见。